这一节来讲一下怎么样在博客来里面写书评呢？这边有一个我要写评鉴。首先呢，你到博客来的首页之后，你就直接搜寻，不要搜寻书名，那个太长了，你就找到刘奶爸就可以了。好，然后你就找刘奶爸，按这个放大镜去搜寻，你就会找到这本书。然后你点一下这本书，点击之后呢，在右边有一个我要写评鉴，你如果还没有购买，或者是你不是在博客来购买的，你也可以写评鉴，在这边我要写评鉴，点击下去。那如果你还没有加入会员的话呢，必须先去加入会员，然后再来按这个我要评鉴。那像现在我已经登录会员了，所以我这边是登录状态中。然后在底下这边，拉下来这边有一个我同意遵守公约写评鉴去。那写评鉴的时候呢，他会去审核，所以你写完他不会马上出现，他不会马上出现，因为他有些规定啦，就是说你必须要诚实的去写，然后你不能够只有写太棒了，我好喜欢，然后脸部表情符号，纯粹情绪反应他是不接受的，所以你至少要写一个说，譬如说有人写，等了好久了，总算出书了，或者是写说，里面内容非常实用，对我帮助很大，那这样子他比较会采用，然后隔天才会登出来，他们审核之后隔天才会登出来。好，这边我同意遵守公约写评鉴去，点一下。好，这边就可以开始写了，然后这边写你要出现的名称，那这个不一定要写，那这个很重要哦，这个就是你看 有朋友就是忘记打星号，你忘记打星号的话呢，这个评鉴就会变零分，所以你要必须在这边点一下五颗星，点一下，然后才去写你的名字，写你的那个评鉴内容，然后这边写你的名字，然后最后呢底下就按送出就可以了。这个就是写评鉴的方法。那如果你忘记打星号呢，变成零分的话呢，你必须再进来到博客来登录，然后呢 右上角有个会员专区，点一下会员专区，然后最底下这边有一个我的书评的部分，点一下我的书评，这边就会秀出你刚刚写的评鉴，然后你要怎么办，你要直接删除评鉴，你要把你的评鉴删掉，然后再去重新评鉴一次，帮我打五颗星，如果你忘记去打星星就会变零分，那个评鉴就没有效哦。好，感谢各位。那如果你要写评鉴的话呢，你当然就我就因为我本来有限制100名里面去做活动嘛，那如果你有帮我写评鉴的话呢，不管你有没有在100名之内，我的赠品一样会送给你。好，感谢你帮我写评鉴的话呢，请你在脸书的留言板，脸书的私讯这边留言给我，找我的 LIUFUNYU1618 你就会找到刘芳宇了。好，然后你就私讯，传讯息给我，传私讯给我， OK， 好，感谢你。